民国23年冬，胭脂河的博物总在申时漫上来。那时，小师弟缩在云泥班后台，看师哥徐砚秋对着褪色的镜下描眉，镜边裂了道纹，正将他右眼框进碎痕里。班主陈三爷的烟枪在帘外明灭，像条窥似的毒蛇。街上游园惊梦，陈三爷的烟灰点在徐砚秋肩头。杜丽娘那段皂罗袍，溅了铜盆里的热水，仿佛骤然凉透。徐砚秋描眉的笔悬在半空，墨滴映红了装箱里雪白的细胆。那是他熬了30夜改的新枪。柳梦梅要制金话筒扮西洋诗人，杜丽娘得踩着爵士鼓点唱水墨调，班主却将烟杆戳向细胆。玩意儿太新，当心听课掀了台子。后台陷入一片死寂。小师弟听见徐砚秋喉咙里发出含糊的应和声。徐砚秋剪戏时手稳得很，金箔箱的唱词纸片雪般落在炭盆边，转眼被陈三爷的缎面鞋碾进泥里。那晚徐砚秋卸妆特别慢，油彩混着汗在鬓角结出冰凌。班主递来银元时，徐砚秋掌心接钱的姿势，像捧了件脱不下来的囚服。转年开春，上海来了个穿玻璃丝袜的制片人，轿车停在胭脂河畔，高跟鞋尖挑开云泥般油渍麻花的门帘。徐老板的新枪，好莱坞要录唱片，满桌请柬撒着香水金粉。陈三爷突然咳得喘不过气，目散漫进窗棂时，班主的水晶烟枪突然砸向请柬，砰的一声闷响，碎片溅到小师弟脸上，那雪白的名片竟如纸钱飞旋。徐砚秋蹲着捡碎片，血珠顺着指缝滴成串，忽然笑出声，三爷说的对，新戏风险7分呢。胭脂河结冰那夜，徐砚秋失踪了。班主攥着他留的当票寻到城西，戏服全压在当铺，书期只写7日。破阁楼里散着洋文剧本，窗台亮着杜丽娘的金话筒头面。陈三爷踹门时碰翻药罐，喝汤泼在新游园惊梦总谱上。那修改的墨迹被腰肢炮仗，像挣扎的蜈蚣。再遇徐砚秋，是在闸北歌厅，他裹着亮片西装唱爵士版鸟情思，台下洋人抛的玫瑰刺破他脸颊。陈三爷堵在后门冷笑，戏子离了戏班，活不过3更。徐砚秋却把银元塞进小师弟衣兜，硬币滚烫如烙铁。小师弟那晚才知徐砚秋押戏服的钱，早换成船票藏在他行囊里。汽笛响时，黄浦江正涨潮，徐砚秋在甲板唱最后句，原来姹紫嫣红。浪头打来，金丝夹杂着爵士鼓声。陈三爷在码头变成个小黑点，手中攥着当年剪戏的剪刀。后来报上说，云泥班散了，班主冻死在胭脂河，怀里还抱着烧焦的细折子。有人看见折子内也画满红叉，像株枯死的树。去年深秋，百浪门唱片机飘出徐砚秋的新腔，留声机针头划过的纹路里，小师弟总恍惚听见剪刀咔嚓声。那些被剪掉的音符，终在10年后长成淬毒的钉子，扎进所有人心窝。如今，小师弟走过胭脂河，屋里还仿佛浮着当年飞散的纸钱。原来有些选择，早在沉默那刻就落锤定音了。关注我，让你少走弯路。